各位农友前辈啊，各位观众，大家好，我是彰化县社头乡的高秋山小班刘彦福。我今日要来甲大家介绍是阮社头乡的二十世纪白啦。咱的社头乡农会为着消费者会当食到安全、卫生、可靠、健康、自然的农产品，所以来辅导阮果农呢，来使用这个有机质栽培。本人是用这个有机栽培法啊，咱这个自然农法吼、啊、来管理咱的果树，不但会当可以使咱的单位的面积会产量的增加，更加会当提高咱的成果的品质啊，会当使消费者会当食得安心，有感觉会健康的水果。哦、啊，咱这有机质肥料呢是现有的资源啊，如咱这个动物的排泄物啊，以及一挂树叶啊、杂草。等加以收集来堆积发酵了后呢，会当造成着咱这个有机质肥料。这个有机质肥料呢，比这个化学肥料更加好用。目前呢，一般的农民呢，尚未习惯来用于这个有机质肥料。未来用这个有机质肥料会当来代替这个化学肥料。咱这个有机质栽培呢，会当来代替这个化学肥料。就是讲，自然的农产品，予咱食起来会感觉讲好食，佮健康，佮营养，吼、哦，这是咱上重要的。我的果园全部吼、哦、采用这个超纤栽培，这个超纤栽培吼、哦，会当使我的土壤吼松佮软。我用的草呢是咱的铁线草。这个铁线草，若生到满的时阵呢，这个杂草就发袂起来，我就唔免去用这个杀草剂呢。会当做这个土壤啊，来保持一个真清洁、自然的迄个环境的呢，吼、哦。我的有机质肥料呢，我是这个家己制作的吼、哦，我用这个甘蔗布，吼、哦，啊，甲这个粗坑啊，技术户嘛有安尼吼，猪屎啊、牛屎啊、羊屎，吼、哦，啊，甲一挂油玻璃，吼、哦，米糠，啊，甲加一挂这个微生物安尼来给堆积来发酵。这个有机质肥料呢，我一年使用两遍，吼、哦，一春天我来做一个重耕，吼、哦，这个有机质肥料给含这个土壤啊，给你放落安尼吼，啊，过来就是这个秋季，我搁做一个堆肥，秋季堆肥会当确保着我的品质的稳定。啊，我平塘海防地呢，我是用着这个自然农法的管理吼、哦，我有机住宅是用这个石灰硫磺合剂，啊，可能啊油。哦，香茅油、薄荷油，吼、哦，啊，甲这个苏力菌，啊，甲这个糖醋液，吼、哦，甲一挂这个微生物，所混合的这个使用的呢。阮为着这个果粒的清洁呢，阮伫这个中果期，阮就开始来拓地。这拓地甲采收呢，大约有差不多75天至90天这个时间，哦，这个安全非常的好的呢。这个有机农业吼，伫、哦、这个早期的这个前期呢。为着这个虫害防治吼，阮爱早期爱煎熬较冷咧。煎鸡吼，阮每年拢大约伫这个春天开始咧做一个大型的煎鸡吼，因为这个煎鸡会当使这个病害甲虫害做一个调整的呢。早期的煎鸡呢，会当使阮一个果园吼，这个病害甲虫害诶一个清除吼，啊，甲重新来做一个三级的调整。阮为着阮的品质呢，阮拢有个蔬果，吼、哦，有做一个安尼蔬果的管理安尼，吼、哦，使阮的品质会当更加稳定呢。阮这个采收呢，拢每日透早，吼、哦，伫这个日头未出，阮都拢甲挽起来安尼，会当确保阮的芭乐的迄个水分、甲脆度、甲甜度，吼、哦，会当确保这个口感吃起来感觉讲，加真甜，佮脆安尼。以上是本人伫这几年来。实际伫果树诶，经营了非常好诶，得到非常好诶成果提出来甲各位农友做一个报告最后祝各位身体健康，万事如意，多谢。